小迷弟们，你们好，我是魔力美食研究所所长魔力姐姐。今天所有嘉宾在这里。Hello， 今天我们吃什么？那这样，今天所长不要研究美食了，好累的。我想让你们去研究美食啊。一会儿呢，两两分组，然后去厨房和去冰箱里面寻找你们可以用到的食材，食材数量不限，要去创新制作美食，灵活的运用这些食材。来分组吧。我们自己做是吧？对，来吧，手心手背，手心手背，手心手背。哇，打得一组。这样啊，就你和你，石头剪刀布来，头加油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呀，我们先选食材，你们先去选食材吧。好，我们出发吧。来，告诉你们，只有限时40秒，开始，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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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吃。好吃，好吃！哎，给他们，给他们留一个，留一个。来，好吃。这什么？这不能拿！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做什么？哎、你不懂！你要做黑暗，我求求你，千万别拿这样的，行吗？鸡蛋，还有20秒。哎，黄油呢？鸡蛋用不了，不要拿那么多，这都啊。那我一会儿再还几个吧。我看看还有什么。黄油，苹果。香蕉，不要香蕉，要，咱们就做一个，摆盘，你听我的，不要香蕉，不要，时间到了，我们不要香蕉，要香蕉，我们袋子里面的东西全都要，要香蕉，计时开始，妈呀，这么快呢？拿，橘子，这是什么？葡萄干，这是什么？不知道，这巧克力。还有25秒，快冷冻，快冷冻。奶油芝士，红糖。啊，这个，这什么？豆腐。选中的东西都要用到哈。好。这个，还有10秒钟。什么？鸡蛋。还有那个芝士，记得不？芝士拿了。拿了。时间到了。我们把辣条拿着吧。没有了。时间到了。时间到了。我们都有什么？有一个这个芝士嘛，有一个太阳果，鸡蛋，还有个这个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太阳果，这可好吃了，是吗？应该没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那行吧。这些呢，就是我们的食材了。这个是海苔、拉面、薯片、香肠、辣条、鸡蛋。芝士和黄油，还有香蕉 banana， 我们丰富的食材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我们分工好吧。我们制作理念是什么？快跟我们的制作理念就是把这些东西都砸碎了做成饼，只要能把它们全用了就行。对，现在我来分工，我来做切的东西，然后你来做砸的。对，来，但是得温柔一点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开始吧。首先我要把拉面里面的调料包都拿出去吗？对。我把我的辣条切成小丁，辣条多放点应该能挺好吃的。啊，这个拉面有些硬，有些砸不碎怎么办？那算了，我先放个简单的东西，一会儿再砸吧。薯片我给它砸碎。这辣条也太硬了吧！我的第一样食材已经制作完成了。小姐姐，我已经把薯片替你砸碎了。我的第一个也好了，接下来我要切小香肠。下一步呢，我要把海苔打开，要撕碎吗？嗯，就这样。我帮不上什么忙，那我打鸡蛋吧。剩下的海苔我想最后再撒上去，我觉得那样会更好吃。好吃的。我来切香肠。分工明确一些啊，虽然没有限时，不过你们也要加紧时间哦。好的，我的姐太快了，但是一定要小心手啊，桃桃姐姐。嗯。接下来这个芝士要怎么弄啊？芝士我们最后放在里面，芝士容易，芝士先别放，芝士都化得很快。我现在就看这个东西真的很难砸碎，怎么办？全部都放在里面。哇！我把香肠也全都倒进去。好，哇，
好吧，全部都倒进去。还有啥了？没了，没了。来吧，倒吧。哇哦哇哦哇哦！我看看，把它们搅拌在一起，我看看鸡蛋熟不熟。接下来我们来放调料，小姐继续搅拌。嗯，来给你放酱料。来吧来吧，可它颜色好黑暗呢。从一盆黄色的面变成黑色的。黑色的，看。你开始煎吧，然后你把那个香蕉切了。行，好嘞。噔噔，饼已经做好了，现在我们把我们的芝士铺上去。好。OK， 完成了。噔噔，厨师上线，我是你的小助手。首先，我要把它这个素食的太阳蛋给你放到锅里边。对，它是素的哦。不煎熟之后，给它剁碎。给您，谢谢。我要给它剁成片片吧。行，剁成片片。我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小福袋，给它放到里面去。我先给它打开。好，应该会还可以，看起来应该是不错的。然后我们因为说酱料是随便用的嘛，我就在冰箱里找到了这个辣椒仔。这个应该是泰国的那个泰式辣酱，甜辣的那一种。谁知道会不会好吃呢？这个是芝士，一会儿我要把它放进我们的这个里面。我要把这个芝士给它放到碗里边弄碎，这样的话它混合在这个素食蛋里面肯定会很好吃。可是它已经是汤了，怎么能碎呢？哎，这样吧，我把这个切碎了之后，我也放在这里边。对。现在我剁碎之后要把它放进碗里了，你拿好碗了吗？嗯。然后给它混合一下。你给它放进去，你拿勺子给它。对对对。应该会不错吧，应该还可以。然后再放点我们刚才拿的那个酱吧，够了吗？应该，我觉得还可以，我觉得还可以，可以了，不会很重这个味道。OK， 我帮你把这个福袋撑开，放进去我们就胜利了。我们好像包饺子，和馅儿。没错，所长肯定会 pick 我们这一款。没错，走，所长，看，这是我们的。辛苦四位嘉宾了，我的天哪，好有福气呀、啊！那我就先来尝一尝这个黑不隆咚的是什么东西呢？我们的这个不是黑不隆咚的，我们的这个给它起了一个名字，叫什么？黄色大风车。这个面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方便面捣碎了，跟薯片捣碎了放在一起，里面混上了火腿肠，还有辣条，还有芝士，还有海苔。哇，这不就是之前网上特别火那个泡面小圆饼吗？对，有肉味啊，因为我里面有火腿肠，还有辣条。我想尝尝。淡了，多放点酱好了。你们这个酱啊，其实都应该都放，是没有都放的吗？没有都放了大半点，怕咸了。哎，不过真香，真的吗？香，而且还软软糯糯的，还有芝士的那个甜香。然后吃完之后吃一块香蕉，虽然有点淡，不过非常赞。来，不好意思，所长，那不扣分吗？掉所长怀里了，攻击所长。我们这个是福袋，我们就吃了，福气满满。他们那名字也蛮好听，叫福袋。这里面加的是什么呀？他们名儿固定的，加的是自创太阳蛋，假太阳蛋和辣椒，好辣椒仔，辣椒仔，还有芝士。好吃吗？不知道。好吃吗？啥味儿？好吃，我也想吃。好吃，是我们瞎挑的东西能好吃吗？这个真的是不分伯仲，都好吃。真的吗？我们其实吃点东西挺少的，所以我们里面放那个辣酱真的是超级。刚才吃到火腿肠是吗？辣椒仔救了我们。什么叫甜呢？这里面辣椒仔吗？这两位嘉宾专注甜也是因为辣椒仔吗？对。哇，你们快尝，我尝。太好吃了，哎，福袋好好吃啊。给我。师傅，你一口吃进去。我咬一半，给你留一半。这个好吃，真的好吃，甜酸甜酸甜辣甜辣吧，哎呀，哎，震惊到我了，好吃，
啊，可是里面都有什么呀？就是鸡蛋和辣椒仔，还有芝士。但就这么酸呢、啊？不酸的，就有点像那个印度的那个。哎，酸是为什么？辣椒仔。两种口味，我们做的是泰国菜，他们做的是印度菜。对对对，我们叫泰式小黑饼，他们就是肉饼。不要叫的香香的肉饼，不要叫的这么 low 啊！那所长，那所长，既然你都尝过了，你给我们选择一个最好吃的呗。那我其实我个人感觉还是福袋更好吃。因为福袋的它就会味道比较重一些啊。没关系，我愿意。但我觉得他们油在量大。我愿意承受这个结果，但我并不觉得他们的好吃，我不服，我也不服，我俩真的觉得不是很好吃。再让你们随机去选一些食材进行 PK 吧啊！好，然后我发现你们都非常有这个研究美食的天赋，嗯，以后继续努力，好不好？好，今天美食研究所到这里了，一定不要忘了订阅我们的新魔力玩具学校呀。